我们今天就来聊聊吃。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一维涂老师。我们常听人说，早上吃好，中午吃饱，晚上吃少。这句话有没有道理？怎么吃才对身体有益？首先，早餐一定要吃好，因为早上阳气生发，是身体最需要营养和能量的时候。这时候吃早餐，早餐会完全吸收，脏腑功能变强，抵抗力也会增强。有营养的早餐包括炒青菜、小米粥、鸡蛋、豆浆、地瓜等都可以。午餐呢，一定要吃饱，在一天阳气最旺的时候，脏腑的功能最强，吃进的食物也会比较好消化，所以可以多吃一点，为这一天剩下的时间做好能量的储备。午餐可以吃各种的米饭、面食，素荤搭配即可。然后呢，晚餐少吃或不吃，因为晚上呢，脏腑功能会渐渐在变弱，是养阴的时间。因为气血已经使用了一整天，所以消化吸收变弱，不宜吃太多东西，会增加脏腑的负担。如果一定要吃的话呢，控制好它的量，就吃一点，感觉不饿就可以了。晚上吃一碗小碗的红豆薏米汤、薏米粥也可以，补血去湿气，或者是一点白饭搭配着青菜都可以。如果您的消化功能非常的弱，可以少量多餐，每次吃7分饱，但是晚餐呢还是要少吃，还要避免伤脾胃的食物，像是湿气重的水果、奶制品，还有偏凉的麦片、糯米都比较不容易消化，还有伤阴的、炸的、辣的、燥的食物，还有咖啡和酒类饮料，这些对脾胃都不是很好。对于老人、癌症患者、长不高的孩子，还有营养不良和消瘦的人群，大部分都是消化吸收功能出现了问题，所以这类人群吃东西，首先要考虑能不能消化得了，否则吃太多或者吃了不合适的食物，反而增加了身体的负担，造成了痰湿淤堵。所以这类人群更要严格的忌口，早午餐要吃好吃饱，晚餐少吃或不吃。以上就是今天的视频内容，希望大家都吃得开心而且健康。